小腊肠，小腊肠，越辣它越长，颜色也正好，这两个狗颜色是哇塞一哇塞，看到没？穿个衣服哈，它吃狗粮了哈。看这个，你们那有八哥吗？是吧？八哥有老铁，八哥，你要弟弟要妹妹？这个是弟弟，这个是妹妹哈，两只了哈，一个弟弟一个妹妹哈。你看这家伙穿的跟和尚一样，这个衣服咋穿的？这衣服穿的咋回事？这是把腿再缩进去，我的个天嘞！这家伙，你看，我的个天嘞！别动，把你的腿给你弄过去，你不难受吗？这啥玩意儿？这是？我把他腿给他薅出来哈！他咬我来，这个笨蛋，把你个腿给你薅出来。好了，要妹妹是吧？高飞，谁要腊肠妹妹？老铁，妹妹，这个是妹妹来。正在吃狗粮了哈，够了脏哈，我给你弄一弄。腊肠，小腊肠，腊肠咋卖的？腊肠，小腊肠，老铁，腊肠越辣越长，你看正在吃了哈，他要850，老铁，价格能谈好，要850。看看吃了干狗粮，到家直接给他干狗粮给他吃，吃完之后给他喝点水，抹嘴，是吧？然后再给家长亲个嘴，就完事了。这家伙看到没？这是妹妹哈。运费怎么算？四川到重庆、成都都是直达了，老铁。运费是160左右，老铁。到别的地方就转车哈，转车的话就多加个几十块钱转车费，老铁。对，我这边是帮你代购的哈，运费自己出的哈。对，你们是哪里都可以说一下，我给你看一下车票大概多少钱。你们要是能接受行的话，等一下我给你选给你看，好吧？等一下有没有泰迪熊？泰迪熊那边有几个好看的香槟色的。你要的话，你给我点个关注，等会儿我给你看去，行吗，老铁？行吗，老铁？冲！我要8个妹妹，你给我点个关注，老铁。高飞，你给我点关注。雪纳瑞有吗？雪纳瑞有呀。雪纳瑞的话，你要那个黑银的还是要焦颜色的，老铁？那个要腊肠，老铁，你在不在的话，你打个在，老铁。对，这个腊肠是啥嘛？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腊肠越辣越长，然后就是狗拿耗子多管闲事，说的就是他。这家伙拿耗子比猫都厉害，我跟你讲，这家伙跑得老快了哈。要腊肠的老铁，你在不？你在的话，你打个在哈。你要不在的话，咱就过了啊，咱给别人看狗去哈。要腊肠那个老铁，你在不？在是吧？没烦恼。你看你行吗？行的话，我跟你聊聊。他要850，老铁，价格我跟你谈谈。这个狗的话，我估计差不多，反正就是700左右吧。你要行的话，我跟你谈谈，价格能接受吧？颜色你看好啊，身上的颜色放亮，油光放亮哈，它的毛都放亮，这说明这狗他妈啥营养都不缺，看到没有？这狗能长多大？成年以后长个10斤左右吧，10来斤左右。关键是它贴身小短毛，它好打理，知道吧？咋样？没烦恼？你看你整吧，这个老铁能研究吧？能研究的话，我给你整。这个是妹妹，这个是弟弟啊。你看狗粮刚才撒了一片，都吃完了。来握手，哎，握手，哎，对，漂亮。来握手，来，你也会握手来握手，来握手，哎，会握手，看到没？来握手，看到没？他会握手来都，看到没？来，你坐好别动，来，开始你的表演，来握手，坐好。那个没烦恼，你在不？你看你整吧，这个小妹妹。你要整的话，我跟你聊聊，看多少钱能拿。没烦恼，你在不在？没烦恼，欢迎进来，老铁哈。对，你要行的话，我跟你谈谈，看多少钱能拿，老铁。对，诚意要的话，你给个价格，咱跟他谈谈价格，看多少钱能拿。来握手。哎呦，我的个天哪！还有谁想看啥狗了？你要不说话，咱就过了，老铁哈。你要不说话，咱就过了哈。还有谁想看啥狗来跟我说来，咱给你看哈。600，我都想500给你拿，老铁。你确定要的话，我给你搂，我给你谈谈。你别说600了，我都想500给你拿，老铁。你要是确定要的话，知道吧？我跟你谈谈，我估计600到700之间吧，这个价格。600拿不了的话就是650，对吧？700以内买，600你能接受吧？要能接受，我正儿八经给你谈谈，确定要的话，行吧？你要行的话，我估计也差不多吧。能谈下来的话，你整吧，老铁这一只。要整的话，我给你谈谈。啊，没烦恼，600块钱能接受吧？小妹妹哈，小妹妹，这个小妹妹你自己看一下，
啊，没烦恼。能整吗？你要是整的话，我跟你说，你行的话你就拍单行了吧？行了，我跟你说怎么整，怎么买。小腊肠，还有谁想看啥狗？老铁，打公屏上，老铁。没烦恼，你在不在，老铁？能整吗？对，600块钱，我给你谈谈吧。你要确定要的话，我给你讲讲吧，行吧？泰迪熊是吧？泰迪熊有。对，没烦恼，你要是行的话，你给我说一声，我给你谈。